带走我的行囊，把它藏在行囊，带它四海飘荡。新的尾部侧裙更换完事，咱们给这焊点的位置刮个腻子，然后打磨抛光，再喷上一层底漆，加快咱们的步伐，争取今天就将这辆道奇地狱猫鼓到上路。后保险杠损坏的部位都给他们打磨抛光处理一遍。卡特这手艺看着还不赖嘛，将车子清洗一遍，然后再将车子拖到朋友喷漆房，对整个车身进行喷漆工作。喷漆工作完成，卡特便将车子拉了回去，又清洗了一遍，紧接着给车子抛了个光。咱们可以看到这效果还是挺不错的。尾部一些小的装饰件，卡特随后也都给他们安装了上去。接下来就该处理车头了，把这前保险杠组装好，然后再给它安装上去。密封橡胶条，卡特也鼓到了进去，还有这个引擎盖的格栅，咱们也整上去。下面就该处理车门了，把后视镜先整上去，车窗也调整好，然后安装车门的内饰板以及一些小的零件。下砍装饰板，两人紧接着也将其都安装了上去。咱们一鼓作气，把车内的一些问题都给他们处理了。先把主驾驶安全气囊安装上去，这个安装也相对比较简单，只需连接好电线，然后往里一摁就完事。卡特这还专门订了2个小的音响、中控屏跟仪表台，咱们咔咔咔也都给整上去。副驾驶储物箱跟中控台的装饰面板随后也都被安装了上去。卡特试了试，并没有松动的现象，看来自己的安装手艺还不赖嘛。不仅会拆，咱们还会装。接下来就该安装这2个新买的安全带了，然后再对车内进行一些收尾工作。连接上电池，咱们启动一下试试。目前一切正常，仪表盘也没出现警示灯。将车子举起，拆卸4个车轮，然后清洗一遍。下面咱们将这辆修了小半年的道奇地狱猫开出去跑一圈试试。还真会猫叫，刚刚那声音是猫叫吧？